IT 之家2月10日消息，据中新网报道，中国航天科技活动蓝皮书发布会昨日在北京举行。神舟13号载人飞船将首次采用快速返回方案，计划4月中旬执行返回任务。报道称，今年中国空间站任务将实现多个首次。中国航天科技集团5院载人飞船系统项目技术副经理邵立民表示，神舟13号将首次完成最长6个月组合体停靠任务，并首次实施快速返回，进一步提升航天员舒适性及任务实施效率。神舟14号和神舟15号2艘载人飞船同时停靠空间站，首次形成6舱组合体构型，通过乘组轮换方式，建立空间站不间断有人驻留的任务状态。IT 之家了解到，神舟13号载人飞船于2021年10月16日发射升空，翟志刚、王亚平、叶光富组成飞行乘组，由翟志刚担任指令长。3名航天员将在我国空间站生活6个月，并开展一系列科学实验和在轨任务。11月7日，神舟13号乘组完成了首次出舱活动，王亚平、翟志刚完成了机械臂悬挂装置与转接件安装、舱外典型动作测试等任务。今年1月8日，在地面科技人员的密切协同下，神舟13号航天员在我国空间站核心舱内，采用手控摇操作的方式，圆满完成了天舟2号货运飞船与空间站组合体交会对接试验。